这么大的龙虾，还有这么多的螃蟹，都给它烤上。兄弟们，刚夜潜回来，吃些龙虾作为晚餐。什么声音？你听见了吗？是有动静。哎，八爪鱼！我去，八爪鱼被震到下面去了，这应该是被什么动物给拽下去了。我去，我去！还想偷吃我的八爪鱼，我们把它拿到高处给它晾上。这回应该是够不到了，虽然是臭的，但是明天还可以当诱饵利用一下。我们的龙虾还有螃蟹都已经烤好了，小李，快过来吃饭了。今天做的不错，下雨竟然把火生着了，这只大龙虾奖励给你。那我就不客气了啊，还是龙虾好吃啊，太香了。好吃就行。我先来个你抓的大螃蟹，抓紧吃，吃完了我们把妙手的屋顶搭建出来，避免晚上下雨啊。